看看这个地方清不清净？这小马桥全是。这就是我们邻居跟前，这就是小开家，小开家后院就是我家，我家就在这里。我们这个地方是不是空气非常好？看看这雪多清净。这个对面的嫂子又拉那么多柴火，你累不累啊？你天天拉柴火，啊，太能干了吗？你就这一代人不干活难受，你说干点活吧，他吃饭还能香一些。嗯，对，行，拉点柴火好。对呀，冬天冷。对呀，现在你看看这街上，你能看着年轻人吗？这全都是这岁数大一点的去整柴火。嗯，岁数大人知道干活呀，拔家呀。年轻人都在屋里知道暖和。嗯，这嫂子太能干了，一夏天没有待着过。哎呀，太能干了，太厉害了。待着干啥呀？待着你吃不进去饭哈，这一天3顿饭没法吃。嗯，可是，行，整这小柴火一剁吧就能烧，挺好的。对，对对，这都是干柴火，一缺就行。嗯，城里消费高啊，咱这里消费不高，没啥消费。对，多好。嗯。